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丽说电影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小伙在自动贩卖机前投了1块钱，却意外想起童年的脑洞短片。下班后的阿文提着手提包走在满是垃圾的大街上，他看起来十分疲惫。突然他看到胡同里的角落有一辆自动贩卖机，口渴的他拿着一枚硬币投了进去。1块钱的饮料有2种，选择困难症的他实在做不出选择，于是他又投了1块钱进去，这下更难了，2块钱的饮料有4种呢。阿文犹豫不决，他再次投了1块钱，想让硬币帮他做出选择。可是这下自动贩卖机的饮料全亮了，他现在可以随意选择了。可这对于阿文来说简直是一件比登天还难的事情，于是他决定不喝了。可当他回过头，才发现自己已经进入了一个奇怪的世界。与其说这里是城市，倒不如说是一条巨大的产业链。正在阿文惊呆时，一瓶巨大的红牛想要抓住他。阿文想要逃开，可更多的红牛围了上来。阿文飞快地逃走了，他被咖啡绊住了脚，瞬间摔了出去。等他醒来时，来到一个像纪念碑谷一般的地方。回过头，工厂上贴的标语还十分清晰：今天工作不努力，明天努力找工作。阿文站起来走过浮桥，他看到沙漠上一个已经风化成骷髅的人，临死还想再触碰一瓶红牛。就在他感慨之际，一只大鸟飞来，将他推进了悬崖。他在1000米尺高的冰地上滑过，在这里他看到童年时期的秋千和木马，还有那瓶牛奶。可还没等他来得及清洗，他就掉落了水中。等他从水中探出头时，一切又不一样了。这是一个鸟语花香、树木茂密的丛林，虽然这里也有各种危险，可阿文还是十分喜欢这里。这里似乎像极了自己童年生活过的地方。他绕过一座山庙，突然看到一个古老的饮料贩卖机，一个儿童的声音引起他的注意，那是童年的自己呀。回过头，他又看到了年轻时候的妈妈，妈妈给童年的自己买了一瓶奶，然后便带着童年的自己走远了。阿文伸出手想要抓住妈妈，可就在这一瞬间，他似乎穿越过所有，又回到了自助贩卖机前。他终于做出了选择，选了妈妈曾经给自己买过的那瓶奶。可是这次他并没有拿走那瓶奶，我想他心里知道，喝什么不是最重要的，重要的是自己终于可以独立做出选择了。清晨的街道变得和昨晚全然不同，阿文轻松自信地走在街上。我想从此他也懂得了听从自己内心的声音，而不是一味地在选择上逃避自己。屏幕前的你还记得小时候有什么求而不得的东西吗？欢迎留言告诉我哦。感谢观看本期视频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关注及订阅小丽说电影，我们下期再见喽。